Hello，大家好，我们一起来看到神道第一组牌的大家哦。你心中所想的这个人啊，他把你放在什么样子的位置哦？然后他对你的想法是怎么样哦？那首先呢，我觉得从牌上看起来好像有的人，你跟这个人是刚刚结束一段关系哦，或者是说你们正在一段关系中，可是这段关系有点让你觉得忽冷忽热、忽近忽远，有一点不安的感觉哦。那有一些人，你们正在等待的这个人，等待的有一点辛苦，好像在等待他的讯息，或者是在期盼他来到你的面前哦。那我会觉得说，这个人啊，他可能是属于在你们关系中哦，在这个他的能量是比较强的，比较强硬的。也就是说呢，他讲话的时候，可能有的时候言语会比较容易刺伤你。他吵架好像一定要赢，不但会去退让哦。那如果你跟他冷战，他就会跟你冷战到底。这个人看起来好像是属于一个比较吃软不吃硬，要用软的一个状况。那这边有的人感觉上这个人，你们好像有人是在冷战嘛，就是因为对方跟你的沟通的这个管道好像不是说非常的顺畅，但并不是完全的。被切断，但是并不是很顺畅。那我觉得这个人呢、他目前对你的想法是，嗯，你跟他之前呢、可能已经有来往过一段时间了。那在这个来往的一个过程中哦，他会觉得你们有一些地方好像没有磨合的很好，不管是大事或者是小事哦，他会希望说你们之间有更好的一个协调度或者是配合度哦。那可是有一些问题，他会觉得说你好像没有这个了解他的点在哪里哦。他过去有一些忍耐，或者是说积压很久的地方哦。那看起来对方他可能有跟你提出过，有给过你的意见，那你们可能不一定有接收到，就是他的讯息可能不是很明确，或者是说你们有接收到，但是没有听进去哦。这个人感觉上他有提出他的想法之后，就有一点后退的感觉哦，因为对方似乎并不想要勉强你哦。那因为他在现阶段，他好像找不到一个让这个关系继续顺畅发展的一个理由跟一个立足点。他觉得这个相处模式让他有一点不知道怎么继续下去吧，可能是他觉得这个不是他要的一个模式哦，所以他会觉得他应该要好像有一点像是要换一个角度来思考这件事情，要换一个这个关系的经营模式哦。他觉得不管是他或者是你哦，其实你们都应该要往前走，然后要有一个新的开始哦。那这边有出现这个 Ace of Pentacles，我会觉得这个是你们两个。对你们两个来说都是一个很好的机会，就是你们两个必须要抓住的一个机会哦。对于你们的关系啊，如果你渴望的是一个你跟他的关系是比较令人满意的一个愉快的，那这张牌啊，其实有说，不管你们两个人就是目前走的道路到目前为止是怎么样，其实最后啊，你们会有一个可以真正发展的机会。这个机会会让你们的关系变得比较愉悦、比较持久。就是你们之间其实是有很棒的机会哦，可以找到彼此之间一个展望，还有可以正向持续发展的一个潜力，在这个关系中。那因为这张牌上面对应的是金币石嘛，那金币石其实就指着
指出的是一种内在跟外在的稳定的富足的感觉，一样代表的是一个好的时光来临。就是说，如果你们抓住了这个转捩点，抓住了这个机会之后，你们的关系很可能会往正向的蓬勃的一个发展哦。那这个蓬勃的是一个让你觉得可以稳定而且信任的关系哦。那当然，你本身必须要在这个下面下功夫哦，你必须要睁开眼睛来看。从目前为止啊，你在这段关系所忽略的，或者是说对方给你的提示的一些宝贵的细节哦，这张牌有告诉你说，你必须要在你们的关系中加进一些新的层面跟新的经验，或者是说你要去揭开一些目前为止还隐藏的东西哦。那我会觉得这个人呢，他其实他正在经历他人生中的一个转型跟转变哦。那他很希望关系对于两个人来说，这个意义是正向的，而不是就是会有很多纠结解不开的问题，两个人要往后退的感觉，这个比较不是他想要的。然后看起来你在关系中啊，有时候会感觉到不受到他的重视，因为你们蛮在意对方给你的一个回馈。那如果对方给你的回应不是很好的话，你们的情绪比较容易起伏跟波动，所以其实你的感受有没有被对方接收到或者是接住，其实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哦。但是我觉得对方现阶段呢，他把你的感受或者是感觉哦视为一种要求哦，他有的时候会觉得你要求很多，而并没有把它当成是一个你的需求哦。那当要求太多的时候，对方会觉得压力很大哦。那有的人甚至会因为这种觉得负担太大了，就会觉得说，不然我们暂停，或者说不然我们分手好了。那看起来你们这一边会比较去配合啦，就是告诉自己说要知足，不要再去烦他或者是吵他。你们这边有一点比较害怕被抛弃，因而妥协的一个能量。所以我觉得对方目前他把你放在的一个位置是他的心中应该算是比较私密，或者是说比较独立的一个空间哦。他有一点好像害怕跟你接触，但是这个害怕并不是因为不喜欢你，而是因为他没有找到你们两个之间一个可行的运作模式哦。他不知道要怎么去面对这段关系哦，或者是说不知道要怎么去重新开始哦。他其实呢，他也知道他自己的要求蛮多的哦，就是他对另外一半，有很多这种生活细节，或者是说外在这种应对进退的要求哦。然后他其实。你们之前是有通过他的一些评估跟考验啦，但是因为这个人也知道他自己蛮龟毛，然后他有一点要求完美的感觉，所以他其实并没有完完全全的说要放弃你们，或者是放开你们呢。我觉得他有点像是他有的时候会想你，或者是说关注你，可是他这个想跟关注哦，比如说他比较有一点像，你们有没有变得更好，更符合他的期待的感觉哦？就是他在这一段感情里面是稍微有一点点自私的成分在。就是他会蛮希望你的这个，你可以去配合他啦，或者是说你可以去，尽量改成他喜欢的这种模样。然后他其实有在等着你们，看你们是不是有进步啊，或者是说跟上来的感觉哦。但是，如果你们是有想要继续跟这个人在一起，或者是有在等他的话，我会觉得你们其实是可以。再乐观一次啦，就是你们可以不要想太多，再去等等看，再去试试看哦。不过在那之前呢，你们要先为自己的天空，如果你现在的天空是比较阴暗的话，请你们先为自己的天空画上太阳，对，可以画一个漂亮的太阳，先照亮你自己哦。
我觉得你们这一组的能量啊，其实是蛮温柔的。这个温柔有的时候蛮容易被别人所伤害，因为如果对方他是一个比较进攻型的能量的时候，你们比较容易被言语或者是动作刺伤哦。这边不是说对方一定讲了什么难听的话，或者是很可怕的动作，只是说因为你们在某些细节上对于你们在意的人，他的一些举动跟言语，你们会有比较容易放大的一个倾向哦。那我这边呢有看到说，其实牌卡上有建议你们啊，可以稍微放松一点，对于这段关系不要太纠结，然后你们可以多笑一点，或者是说把比较愉快的东西带进你们两个的关系中，关于比较愉快的回忆。那你们其实你们的内心其实有很多爱可以去给别人，而且你们的爱也可以成为一个很好很好的治疗者。其实现在最重要的啊，并不是要往前，而是要后退一步哦。你们要给你自己多一点独处的空间，你的一个焦点，你的目光应该要放在自己身上，你的时间呢，应该要放在自己身上。然后牌卡有说，时间呢会是最后的答案，最后时间就会告诉你这段关系的一个走向。然后我们看一下我们的独角兽卡这边有出现了这个真相，然后还有出现了爱。那这边有说你寻求的问题的解答其实就是爱，是真相。然后你们其实心中有非常多这个快乐的能量耶，只是你们过去可能因为这段在关系中太纠结了，把自己原本的这个笑容给丢失了。你们的笑容其实是非常非常有感染力的，当你笑的时候，你周遭的世界也会回应着你笑，而且当你真诚的微笑的时候，你周遭的世界也会开始转动。那我觉得，当你们把自己提升到一个比较好的状态、比较好的能量的时候，其实你面对对方也比较不大那么纠结哦。你们会好像自然而然的就找到一个能够与他相处跟沟通的方式哦。因为其实对方也蛮犹豫的，他不知道怎么跟你去相处，不知道能不能够相处的好。我觉得你们之前可能有过连结，只是这个连结有一点断掉了。那他有点害怕重新跟你连接，那这个连接现在是比较微弱的状态。我看到你们曾经有的人是你们这边自己去拉开距离的，可能是因为某一种害怕吧，或者是说很担忧，就是自己因为害怕知道。害怕被对方所伤吧，所以就自己拉开了距离哦。那对方这边呢，会希望如果你们之间现在是一个连接微弱的状况哦，他其实一直在等待着你，就是他没有完完全全的放弃这段关系哦。这个等待是他会想要看到你们之间。会不会都有一些改变？那这个改变呢，会让事情有了新的转换。那之后你们可以从零开始重新认识的感觉。还有对方本身是一个有一点这种，应该说有原则嘛，就是我觉得对方是一个会为自己考虑很多的人，对于不利于他自己的事情，他是不会去做的。然后他的人生中啊，并不是只有爱情，所以。我觉得，如果你们在一段感情中，就是非常期待对方把感情放在第一位，然后你对他有很多的要求、很多的期待，最后这个想象可能会跟实际上有落差，这个落差会造成了不知道会不会造成了你们的一些埋怨呢，或者是一个很深的失落感。那这个东西也是他不愿意去看到的。那所以你们这边呢，要想一想，就是你对他的付出啊，在付出中间呢，
付出之后，你们感到的是一个很有价值感或者是被需要的感觉。只要对方开心，我就觉得很开心。还就是说呢，你做的这些事情啊，你的忍耐，你的对象是希望对方可以给你得到一个同等的爱。那如果他没有给你的话呢，你会不会埋怨呢？你会不会对对方有一些愤怒呢？因为看起来啊，你们这种组合啊，就是有一点稍微的强弱吧，就是在关系里面。那可是这个强弱本身也是你们自己去造成的，因为你就是欣赏他的这个部分了。我觉得他的强啊，他的这个大男人、大女人也是他的魅力所在哦。但是最后还是要问自己啦，就是有没有心甘情愿的去配合对方？因为你们这一组的朋友啊，好像蛮容易被这种外表看起来很有自信啊、很聪明、很会发光的人吸引，然后你就会希望你的另外一半可以是你的支柱，可以是你的依靠。但是其实最后还是想要跟你说啊，你到最后啊，常常会发现靠人不如靠己哦，就是其实你自己的内在的力量、内在的光环也不见得会逊于他哦，或者是你们发出的光芒是不一样的颜色、不一样的频率、不一样的波长。你们的内在啊，这边呢、其实也有权杖一的这个能量哦，就是你们的内在其实隐藏着一把火，就是一把好像现在看起来只是微光的这种烟火，那事实上你应该让它点着，成为深深的火焰哦。其实你自己是有机会去推动这一段关系的，就是你有机会去点燃你们双方的内在的一个火苗，而且你可以去共同，刚刚有说过，把一些愉快的、把一些快乐的经验带到你们的关系中哦，去分享一些共同都会喜欢、共同吸引的一个事情哦。那你内在的这个火苗啊，你把它点燃成火焰之后，它其实是可以给你带来勇气跟活力，还有非常热情的能量哦。如果你自己灭了你自己的光，自己让自己暗淡的话，其实你就会缺乏温暖跟热情，然后会让很多的事情哦，很多的机会从你手中溜走。不止这个人哦，还有其他的东西，你们可能也会漠不关心哦。所以你们一定要去点燃心中的这个光哦，你们不要自己灭了自己的光哦，你要将它点燃。当你点燃你内心的光的时候，其实我觉得你们整个人的能量啊是非常的有这种魅力的，而且是浑身上下充满了性感的一个魅力哦。所以你的一个关系啊，其实不只是他，其他人也会被你们所吸引。所以第一组的你们呢、你可以将你心中的这个窗帘拉开，然后自己为自己点一盏灯。当你把你的窗帘拉开，点上灯之后，其实你就可以毫无阻碍看到美好的未来了。好，以上呢就是有关第一组的朋友，今天这个牌卡想要给你们的讯息哦。希望今天的这个解答有帮助到你们，有对应你们的状况。那如果你觉得跟你的状况比较不符合的话，这个可能就不是今天要给你的讯息啦。你可以再去听听看其他的选项，或者是其他的占卜影片咯。那就祝福选到第一组牌的朋友咯，我们下次见，拜拜。Hello，选到第二组的朋友们，大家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你们的牌哦。对方把你放在他心中什么样子的一个位置呢？以及他是怎么样看待你，怎么样想你呢？首先我会觉得说，其实你们这一组，你就像是他心中的那个白月光一样，你们的连接是非常的深，而且有一点跨越时间跟空间的。你们这边有抽到双生火焰这一张牌，我等一下会讲。那除了双生火焰，你们这边也有这个 Two of Wands， 然后而且这张牌它画的很特别哦，它是两张不同的。两只不同颜色的权杖，一黑一白，然后对立的两个人互相在接收彼此的能量哦。我觉得你对他来说呢，你的存在其实有点像是打开了他的一个感知哦，就是
他看事情的时候不再用眼睛去看，而是去用心去体会哦。因为我觉得这个人过去啊，他可能是一个比较物质世界的人哦，他的感官层面没有这么发达，而你们补足了他的这一块，所以我觉得你对他而言是一个蛮重要的存在哦。你在你自己的生活中其实是有自己的这种想法、价值观，以及你在生活中所热爱、所追寻的事情哦。你可以真实的面对自己，那这些东西啊都非常的吸引他。然后我觉得你们两个的关系啊，有可能像是这个人哦，有一种可能是这个人他曾经参与过你的一个成长，就是你们可能有这种分手又复合的一个关系。那有的人呢，可能是就是你们之间哦认识的时间没有很长，可是已经感觉到彼此的好感咯，而且一开始的时候，我觉得也是这个对方主动，同时啊，对方身上哦也有你很欣赏的一个魅力点哦，所以一开始的时候，我觉得好像是他很突然的靠近你哦，可能你们两个就是知道彼此很久了，但是比较进一步的靠近是一种比较突然的情况哦。那但是看起来你跟他之间哦有一些隔阂吧，或者是误会哦。你们的此刻连接是比较微弱的状况，但是这个微弱，双方都有想要重新连接的感觉。然后他跟你在相处上个性是比较不一样的，我觉得你对他来说是一种很明亮、很温柔的力量，温柔而坚定的力量。你们这边有出现了一张力量牌，然后是沙漠中开出仙人掌的花。你们能够开花是因为你们内在充满了水分。那你们的这个仙人这个独角兽牌啊，也有抽到说，水其实在你们这一组很重要了，你们是充满水元素的，一个能量啊，你们的能量中有非常多水的元素哦，所以你平常要多多的喝水，而且他这边有提到说。你们要吃那种富含水分的食物哦，像是一些新鲜的蔬菜跟水果，这些都是对你们身体有帮助的。然后呢，再讲到你们的关系这边呢，他跟你在个性上是有一点不一样的。我觉得这个人某一方面啊，他是一个稍微比较有一点这种对你呢，就是跟你相比，他是一个比较严肃一点的人，而且我觉得他有的时候蛮神圣的哦，就是他对于他自己的人生要达到什么样子的一个状况哦，他都是有规划、有计划的，而且啊，我觉得他对自己下的这个决定啊，他都会力求好像客观哦，就是他还算是一个正直的人，然后对于他应该要存在的他应该要有什么样子的姿态呈现在别人的面前，他是很在意这个形象的。然后对于他在这个生活中应该负的责任，他也会去试着理性的去付出这个责任在，就是他这个人其实是蛮重视承诺的。那我觉得一开始对方其实也是想要给你实际的承诺，但是在你们有一些交流互动之后啊，一开始这个互动应该是蛮友好的哦，可是到后面呢，对方看起来这个又比较冷淡，比较没有这么热络了。我觉得是因为他在跟你相处的过程中啊，虽然他把你放在一个蛮重要的位置哦，可是他在跟你相处的过程中，他有的时候会去拿捏说他到底要怎么沟通，他其实是有点犹豫的，他不知道能不能够跟你相处的好，因为你们两个个性上，他其实是比较硬的。我们这边有出现了这个这个国王跟皇后牌哦，很巧妙的这两张牌你们两个的能量啊，其实是有稍微强弱的，但是两个人其实我觉得都不是说非常的弱，就是两个人的能量基本上都是属于比较中高频吧。那尤其是这个人的能量哦，他有这个国王的能量在。他对你其实是有蛮多的激情的，而且他这个人的条件不错，应该是
蛮多人喜欢他的，他身上有很多的魅力点哦，他的异性缘应该不差，口才可能也不错。可是他这个人好像看起来是有一些硬钉啦，就是有一种能量是他会把很多事情埋藏在心里，很少去吐露他自己的感觉跟心事这一部分哦，他会把这些事情哦，有理性的。好像用理性的这种剑来斩断一些不合理的情节跟这种情绪啦。他希望自己可以保持这种理智上的思考，在面对很多事情的时候。然后他蛮喜欢你的，特别是关于你的这个外貌、身材、你的气质、你的声音，对他来说都有一个非常强烈的吸引哦。其实你就好像是。一开始的时候，我觉得他身边可能有很多这个花花草草，或者是莺莺燕燕，你们可能就是其中的一朵花，或者是说，他身边的一道风景，他一开始可能没有想过会是你，就是也没有想过要为你驻留吧。但是呢，你有一个很致命的吸引他的点，就是你身上的气质，因此他对你有非常强的一个连结哦。那刚刚有说过，你们其实也是双生火焰，其实你们这一辈子是注定要相遇的。可是因为你跟他身上有一些根本性的差异。这个差异会使得你们两个人相处起来，有的时候不是很容易。那这个差异造成的原因，可能有的人是年龄，有的人是距离，有的人是这种两个人的沟通方式不同，表达方式不同，或者是看事情的观点、处理事情的这个方法、手腕，或者是成熟度，以及想要达到的结果，好像都不大一样诶。就是两个人这样相处起来，其实会遇到蛮多需要磨合的地方。那因为这个人呢，他对你的期待其实是这种比较长久跟稳定的关系，甚至是进入到婚姻家庭的这种关系哦。他对于你们两个的这种结局吧，或者是说发展吧，他好像有一些预设的状况，只是说他目前不确定你们两个可不可以达到他心中所要的那个预设的答案哦。他有的时候会害怕你投入太深会不会受伤，或者是说他投入太深会不会受伤呢？因为他是一个皇帝嘛，他有这种紫微坐命的感觉，他本身的自尊心很强，然后他还蛮希望在关系里可以有这种绝对的话语权，或者是说绝对的优势哦。但是其实你们的客观条件也蛮好的，我觉得你们也是异性缘不差的人哦。所以你的姿态、你的能量其实没有办法这么容易被他掌握，没有办法这么容易被他控制哦。也因此他在相处的时候，有的时候会比较这种，情绪不是这么的稳定哦。我觉得他有的时候，如果你们相处很顺畅，然后也没有什么外力的话，他的这个自尊心得到满足的话，其实你们两个关系会蛮好的，他也会对你非常的好，然后相处起来就蛮融洽的。可是，当有一些外在的压力介入，或者是说你们两个的关系发生矛盾，你也有坚持自己的想法，或者是说你发出一些比他更耀眼的光芒的时候，我觉得这个人在情绪上就不能够很冷静哦，他会有一些暴躁。虽然他试图要压抑，可是看得出来他会比较冲动，比较没有耐性，情绪有比较起伏不定的这一面，甚至有的时候会对你有这种冷暴力的状况。因此你们之间就是有一个比较不平衡的能量，然后对方也蛮希望可以主导这个一切的。有的时候就是他很想要掌控这段关系吧，他希望这段关系中可以听从他的一些安排哦，因为他知道他自己本身的条件很不错，他很迷人吧，可能他可以吸引到很多人，他也希望你是可以被他吸引的，甚至是对他非常着迷的这种感觉哦。然后他这边还有出现了月亮牌哦，我觉得月亮牌的出现会使得他在某一些很重要的时刻变得比较没有勇气，就是面对你的时候，他其实有一点充满焦虑，不知道要怎么样脱离这样子的情况了。
而且他有的时候会害怕接近你，但是他也不知道为什么他会有这个害怕的感觉。那在这个时候呢，如果你适时的往前踏一步，或者是给他一些支持哦，他应该会蛮感激你的。然后你们这边的这个爱情牌卡的讯息都蛮正面的哦。丘比特的剑啊击中了，还有他说他正在想你哦，然后你对他来说就很像是光一样充满着他哦，你的爱就像光一样充满着他。还有你们是双生火焰，刚刚有说过，双生火焰啊，彼此来到这个地球上，其实是为了要达成一个更大的完整，就是平衡双方的阴性面跟阳性面。那你们两个达到一个最终的伴侣关系哦。那在这之前呢，两个人都会各自经历不同的其他的关系哦，或者是其他的人生体验。那这些体验呢，其实都是为了双方最后结合作为的一个练习的准备。好，那我觉得这个双生火焰的关系其实是非常少见，而且是非常令人满足的一个关系哦。你在遇到他之前呢，其实你们的灵魂啊都需要提早做好准备哦，不然的话很可能会错过这样子的人，或者是说你们要再去重新修习一些功课，两个人才能够再次相遇哦。那你们相遇的原因啊，不仅仅只有这种感情啊、爱情啊，还有更大的，就是你们相遇会创造出一些更大的一个创造力。但是有的时候啊，你跟你的这个双生伴侣，如果你们没有做好准备跟功课的话，很可能这种结合最后会是没有成功的，因为你们还没有达到可以认出彼此的那种阶段哦。好，因为这种情绪上的强烈的感受的阶段呢，是发生在灵魂层次的，而并不是所谓心理或者是身体上的这种情绪上的一个感受，所以你们要往内心最深处去探寻哦，去看看你灵魂内在的一个震动。好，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下独角兽牌哦，这边还有说到是。假设你现在在经历一些人生的转变的历程呢，牌卡想要告诉你说，这些转变呢，都是，你经历的这些事情，最终都会通往一个正向的道路，所以不要害怕去改变，然后许愿，在信心下许愿哦。你们可以啊，假设这段关系啊，你们有很多期待的话，你们其实可以对着星星去许愿，而且是你可以期待最好、最明亮的那个结局到来。这边说，对着星星去许愿，你的愿望是会实现的哦。好，所以我觉得这一组牌的你们呢，讯息都是蛮正向的。你就像是他眼中的星星啊，就像是他心中的一轮明月一样哦。我觉得这个人他其实是会非常想要珍惜你，非常会想要跟你有发展的，然后你们多一点的耐心吼，还有要有适时的一些回馈回应，然后多一点包容。然后再给他多一些时间的话，我觉得有一些误会啊，最后应该都会被化解。然后这段关系最后呢，其实是会导向蛮不错的一个结果的哦。结果，因为他看起来他是目前他心中是有你的，而且他是想要跟你发展长久的一个关系的。好，只是可能卡在一些有关于自尊心、有关于两个人之间决定性的一个差异性的问题哦。他害怕是他受伤，或者是你受伤，以及他情绪上必须要处理的一些好像很习惯的有这种冷战或者是冷暴力的状况。好，那以上呢就是有关第二组的牌卡，今天塔罗牌要给你们的讯息啊。那希望今天的解牌有帮助到你们哦。那如果有任何问题，都可以在下方留言。那就祝福选到第二组牌的观众朋友喽，我们下次见，拜拜。Hello，选到第三组的朋友们，大家好，一起来看一下你心中所想的这个人。
你在他心中的位置，以及他现在有想你吗？还是怎么想你的？我会觉得说这个人感觉像你们两个目前的关系啊，就是什么需要去猜彼此的心就是有一种你会觉得很心累的感觉。然后这边好像也看到说，有一些朋友们在这段关系目前看起来是你比较主动的去推展这个两个人的关系你们有的人目前可能还是外表上有一段关系，就是说外表看起来是还在一段关系中，有的人可能是一段婚姻的关系嘛，或者是名义上是有关系的，但是似乎是彼此并没有真的在对方的心里面就是在这个看似完整的关系中，感觉上其实里面是一个空心的，所以你好像在这段关系中，其实你也没有把握可以走多久？我觉得自己你好像也没有什么信心有的时候也不确定说这个人是不是对的人要持续的走下去那还有一些人呢，我觉得你们过去可能在这个关系中是有其他人的介入那这个你今天所想要问的这个人，你们之间产生了一些矛盾跟误会因为他失去了一些东西，包含了他失去了你对他的这种很深沉的一个信任感他内心其实有一点这种纠结，就是一方面他觉得没有办法面对，一方面觉得有一点对不起的感觉。那有一些人，你们之间这个被介入的第三者看起来很像是有关于金钱的问题不管是金钱，你们两个累积的金钱变多，或者是说你们两个需要去弥补一些金钱的缺口，这些其实都会影响到一段关系。然后这个人他其实有一个比较逃避的倾向吧，他面对关系上的困难跟问题的时候，他很想要一个全新的开始很想要一个奇迹般的一个很大的改变或者是突破。那他也明白，就是如果要进行，或者是说要重新发展现在这段关系重新得到信任可能不是说会非常的容易，非常的如意然后我觉得这个人他可能在这段关系中一直进行到这个阶段他并不是就是他是无意去伤害你的。假设你们曾经有觉得被伤害的话，只是说他的存在，他的这个作为本身可能就会伤害到某一些人。他其实做这些举动并不是因为他才去做的，他今天面对其他人一样也会去做。因为我这边看到有 Three of Swords， 我觉得曾经有人会用这种锋利的言语或者是行动吗？好像在冰上画出了很深的痕迹，还流着血感觉上有人的心很痛被画了这样子的一刀又一刀。好然后我们这边还有看到了金币三他目前面对的一个困难就是，我觉得他的一些工作升迁或者是说金钱他有受到一个阻碍。那这个阻碍并不是说他是没有钱的，或者是说他的这个投资完全是不顺畅的，而是说我觉得这个阻碍是说他没有办法达到他自己给自己的一个理想的一个状态就是他给自己设定的一个目标，或者是说呢他用他原有的方式跟思维模式过去都是行得通的，都可以很顺畅的，可是到了目前的这个情况外在的环境已经有改变了，所以他照旧有的这种方式，旧有的习惯去思考的话，好像是行不通的。他有意识到需要换其他的方式，就是这个人他目前有面临一些外在的压力。另外一个压力这边感觉上是就是来自于他的一个家人，或者是他的一个家庭不管是长辈或者是比较
有的人可能是有这个小孩的议题嘛，然后就是对他会有一些要求，或者是会对他有一些影响哦。也许并不是很直接的要求，但是情绪上都会影响到他，也会干预到他。这个人他会觉得他要抓很多事情来顾哦，就是他会觉得对他来说啊，有一些外界的事情在刺激他，那他觉得比起谈这些小情小爱、谈感情哦，其实生存下去哦，或者是顾好生活中的实际面的事情更为重要哦。然后，因为你们当初啊是这种暧昧互有好感哦，我会觉得这个人有一点好像要抽离、退回朋友的位置哦，但是他呢心中是对你动了情哦，所以如果你们之前是暧昧互有好感的一个关系哦，我会说，我觉得这个人啊，他其实一开始遇到你的时候啊，他是对你有计划、有想法的哦，他是想要向前走的，只是说呢，因为遇到一些阻碍或者是问题吧，他可能走了一些错误的方向，或是他的动作跟他的目标没有办法很协调、很一致哦，因此啊，他会觉得他没有办法同时处理好这么多事情哦。那我觉得你们在双方啊，有一方就是对于感情的态度、处理的方式并不是很成熟，所以会造成说另外一方情绪会有不良的反应，就是沟通不良。那就是好像时不时会有一些误会的发生，这个可能有来自于他哦，就是他没有办法好好的跟你去沟通说。他没有办法真的去跟你沟通说他目前遇到的事情，或者是有些东西他好像想要保留，就是这边有一张这个 Three of Cups 的逆位，就是分享啊，我觉得他并不是很无私，在关系中他有一些想要保留的部分这个保留可能是说，他不想要把他自己比较不堪，或者是他的这个家庭中的一些事情分享给你或者是说他呈现在外人面前，呈现在社交媒体的这种分享啊，它背后都是有一个目的的，它都是有一个比较心跟有一个竞争心啊，所以它其实是特意的去展示一些东西，跟特意去隐藏一些东西就是在你们的关系中是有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嘛。那另外我看到就是说，所谓的不成熟啊，如果是指你这一方的话，我会觉得对方可能是在担心你这边就是你的历练，或者说你的情感的这种。情绪上就是他会觉得说，如果他告诉你一些事情你们的情绪波动会比较大，那他会想说，那他可能是不是暂时退回朋友的位置，暂时抽离，对他来说是一个比较方便的一个决定但也不是完全抽离，因为我觉得他还是有想要安抚你们的情绪，顾虑到你们的情绪的部分。但这个抽离啊，我觉得对方其实并不是想要完完全全的淡掉，而是有一种就是等待日后，就是看看缘分会不会让你们再次聚首，就是让看看之后的这个命运跟时间来决定两个人的一个发展吧。这个人的牌这边呢有出现了 Seven of Cups 的逆位，代表说他其实目前并不是有很多选择，面对人生面对他的责任，他其实也有一种被困住的困惑感，所以他的选择并不是很多，并不是能够随心所欲的去追求他想追求的人，或是谈他想要谈的恋爱，甚至是说他也没有心思去在想这样子的事情他本身呢有点像是一个隐者他需要去思考很多事情，某一部分的他其实是被快乐、被一些不愉快跟悲伤的事件包围，而且是没有其他选择，他也暂时好像看不到其他的选择有的时候他其实需要给自己一段沉静的时间跟空间，一个人在一个安静的时空下去思考自己面对的事情因为我会觉得他身边好像也没有其他人可以去同理他，或者是他就是必须独自去面对一些事情。好，那如果就像刚刚说的，你们是这种暧昧互有好感，然后还没有真的在一起过的话，
刚刚说过，这个人其实内心对你是有这种动情动心的。我们这边有出现了 Explorer 父王，他其实本来是对你是有计划的，可是因为现实中的种种因素，他必须要先退回。他心中有你，可是坦白说，并不是一个很就是一个绝对不可去争取的一个位置吧，就是他把你放在一个位置，然后可能时不时的会打开来看，看看你是不是还在那边，然后看看你现在过得怎么样。但是说他并没有说极力的要去争取哦，他有一点看看这个命运的时空会不会将你们呢，就是两个人有一种大浪来临的感觉吧，把两个人都这种聚在一起，推在一起哦。那因为他是比较没有主动的这个推力去进行这件事情哦，因为他目前想要感情上的想要这个生活上的平衡跟这个生存的一个稳固，大于感情上的激情哦。那有的人如果还是学生的话，我会觉得这个课业啊、考试啊，对他来说是目前更重要的事情。那如果这个人已经出社会了，我会觉得他有很多需要顾及的层面。好，那这个是第一种情况啊，所以如果你们是这种暧昧的这种状况的话，我会觉得如果你要等的话，这个是可能还是有机会的，可以等等看。好，那第二种就是如果你们是这种交往在一起过，然后又分开的话哦，那我会觉得这段关系啊，你对他的存在而言呢，其实是一个过去的，他想要放在回忆的一个人哦。那这边有说啊，其实牌卡上有告诉你们说，其实过去的这些事情啊，已经在你们后面了，对，在你的身后了。那你可以去释放它，而且你去拥抱新的可能，有一个新的途径即将出现在你的面前，有一个新的路哦，你可以去用你的信心走下去。而且啊，牌卡有告诉你说，你们的这个你这个关系啊，你和另外一个人的这个关系会越来越深哦，而且这个有一个很深的爱会发生，它会转变所有的事情。然后现在这张牌出现的是 soulmate， 所以我觉得啊，你们的人生中啊，这个人应该不是你们的 soulmate。刚刚有说过，如果你们是这种交往又分开的话，我会觉得你们人生中的 soulmate，不是这个过去的人了，因为这个过去的事情已经是在你后面了，你的人生将会有一个转变，而且这个 soulmate 才是要跟你们关系中进展到比较深的人，而且这个人他其实已经存在了，在你们这个灵魂空间的维度，可能已经相遇了，而且你要相信他们会带来一些物理上的，就是这个实际上的一些奇迹的改变。我觉得这个的灵魂伴侣啊，就是你们灵魂上的家人哦。其实你们可能不止在这一世哦，你们是这种累世都会相遇的哦。然后我觉得你遇到这个人的时候，你是一个会让你感觉非常自在的人哦。他到你的生命中，并不是为了要伤害你，而是给你提供一个好像安全气囊，一个救生筏一样，他会协助你疗愈你自己，而且你的人生会发生转变哦。它可以让你知道你在关系中应该尽的一些本分哦。这个本分可能并不是你当时想要或者是设想的，然后你会因为跟他的相遇啊，灵魂的层次有了更高更好的一个提升哦。我觉得你们两个人啊，你跟你的灵魂伴侣啊，在时间层面而言啊，其实就很像是时钟的这个齿轮哦，跟它的指针哦，它的这个分针秒针哦。一个人呢是背后默默运转的齿轮，那一个人呢则是在钟面上啊，不断的在进行，不断的在把时间推进的时针、分针跟秒针哦。你们因为这样子的组合啊，其实可以互相的来帮助克服彼此的一个问题哦，可以让彼此的灵魂啊有更好的一个进化，更好的一个互动哦。好，那所以我觉得如果是这个情况的朋友啊，就是这个人是你的一个旧人的话，我会觉得你们其实应该要
重新开始，并不是纠结在这个人给你的一个旧的能量，就是不要在他的这个比较旧有的或者是比较负面的能量去徘徊去纠结哦。这边有说啊，其实你们是有天赋的，你们非常的有智慧，你们非常的具有才能，而且啊，不要担心，任何事情啊都会越来越好的。你们自己要先学会去爱自己，就是在感情上你要知道自己的立场跟底线哦。其实也因为这段感情啊，我觉得你们会收获了自己的一个独立性哦，因为你知道你在关系中，你的需求是什么，你想要什么，你不想要什么哦。这个是很重要的事，就是自己懂得你在关系中的所求所想啊，以及自己适合的那种方式吧，所求所想跟所爱哦。那我觉得啦，就是你的感情啊，绝对会是有一个倒吃甘蔗，或者是说苦尽甘来的这种历程哦。因为你们前面哦，经过了这些，包含了你跟这个人哦，一开始可能是很极端的吸引，到后来啊，就会有一些你会觉得越来越心累的地方哦。当你去了解了这些，然后你其实去突破，你其实是可以找到你就是等于说重新找回你自己的人生价值哦。那你也会明白啊，这个不属于你的人，或是不属于你的这个人事物吧，其实你都会带不走的。那在未来会有你的灵魂伴侣在等着你的。然后其实啊，你们自己存放感情的地方啊，也是可以移用的。就是其实你可以去爱他，然后你也可以去爱别人哦。你可以将你的目光、你的时间花在他身上，可是你也可以将你的目光跟时间转移到这个未来啊，更会珍惜你、更爱你的人身上哦。你们如果不想要在感情中一直流泪，最好的方式就是你望向一个不会令你流泪的人，不会令你流泪的一个东西哦。那个是唯一可以让你们不要这么辛苦的一个方法哦。所以假设你在这段关系中啊，是真的如刚刚所说的，曾经也有因为其他人的介入，你们的信任有被破坏了，你们有一种就是原谅跟背叛的议题啊，对方其实也蛮想要一个重新的开始，可是又会觉得这种东西好像需要奇迹式的一个突破。那因为他本身有一点这个逃避型的人格，所以不大愿意去面对没有办法解决的事情啊。对于你来说，如果你在这段感情中感到很受伤害的话，其实远离也是一个不错的方式。你一边远离一边去寻找，一定会找到跟你志趣相投的人，一定可以找到陪你一起就是谈笑风生啊，开心做每一件事情的人哦。那个人他也正在找寻你哦，可能你没有办法马上的跟他相遇，但是你还是不要放弃这个机会，因为你的行动会带来希望哦。可能你就在不久的将来就可以找到这个 soulmate， 找到这个很棒的人哦。而且你们在找的时候啊，其实就可以很像是一边找一边看看人生的风景哦，可以一边唱着歌，一边看看美丽的花朵，一边欣赏漂亮的蝴蝶。你们不要是担心害怕的去找，而是这种放松的去找，不要焦虑，要满怀希望的去找。而且啊，你要试着腾出空间，在你心里把那个伤害你的人跟这种不开心的事情，把他们请出你的生命，然后你才有更新的空间来容纳将来会爱你的人啊。然后最后这个独角兽牌卡还有说啊，其实你可以想想看啊，就是你在生命中有什么人，有什么事情会让你觉得特别的值得去感谢的哦。有的人可能是这个宠物，因为这张牌画的是一个女生，然后她抱着一只小猫咪哦，然后前面还有独角兽哦，可能有的人是你们的守护天使、守护灵吧。好，有什么人、什么动物啊，或者是花花草草啊，这些植物啊，有生命力的东西啊，让你觉得可以让你感到心情上的平静跟满足呢？其实你都要为这些东西感到感谢跟感恩。好，以上啊就是有关第三组的朋友，你们今天的一个
牌组的解牌啦，希望今天的解牌有帮助到你们哦。那今天有说到2种不同的状况哦，请你们就是要看看哪一个才是符合你们的状况。然后如果都不符合的话，你们也不要强行的套路，你可以再去听听看其他的选项，或者是其他牌组的解牌，这样才会对你们比较有帮助。好，那如果有任何问题都可以在下方留言。那就祝福选到第3组牌的朋友咯，我们下次见，拜拜。